其实一开始公司很担心我，他们说你确定你想接这个音乐剧，那个这些歌不适合你唱。我说怎么说呢？他们说你听就知道了。我听完了我就哦，对，像那个访英台啊，对，美丽的报道，那我听完我就想说 OK 好，但是是一个挑战，怎么样把这些歌曲变成新的唱法？因为我刚刚有说，我觉得音乐是没有什么时间限制，也没有什么风格限制，其实旋律好听就是好听，歌词动人就是动人，只是诠释的年代的方式会不一样。就是我的经纪人帮我拍每天排练的视频，我回到家就是看这些视频，然后听这些台词入睡去背，因为我台词真的蛮多的。然后我在背中文歌词这个部分，我常会把很多字搞混，我到现在还是会搞混，我那个会颠倒，就是会颠倒，然后这个字放前面，这个字放后面，所以其实在背歌词的部分上，我就会比大家辛苦一点点，然后我就会起来在那边高声起来啊，就每天听这些歌入睡，但我觉得它就会变成你骨子里的一部分，对，因为我们要演这部戏，必须要非常非常了解跟熟悉我们的角色跟我们整个剧情，当然还有就是音乐，还有舞蹈动作也要学，对，有很多东西要背。